汽车上有很多实用的功能按键，如果说你不知道的话，你的车就白买了。AC 是空调制冷，冬天开暖风的时候一定要把它关闭掉。Clean Air 是空气自动净化功能。SYNC 是左右温度自动同步调节功能。Menu 是菜单切换按键。Auto 是自动空调，打开它以后会自动调节车内的温度。Rest 是余温加热功能，车辆熄火以后可以利用发动机的余温继续提供热量。同意把车内按键换成中文的双击屏幕支持一下。